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收看我的频道。现在是秋分了，秋分把秋天分成两半，将秋燥分成了温燥和凉燥。秋分之前是温燥，秋分之后是凉燥，身体都会出现干的表现。身体先是有反应，就是鼻子和嗓子，每天早上起来，鼻子嗓子就跟塞了一团棉花一样，又干又堵，还会出现咳嗽的情况，咳嗽声也比较清脆频繁，像干脆短促的金属音。我有一个好朋友结果突然有一天嘎嘣一声，把那个肋骨都咳断了。中医认为肺属金，与秋气相应，肺作为我们人体接触外界的防线，对其他脏腑有覆盖保护的作用，但秋燥特别容易伤肺。近年来，随着全球气候环境的变化和3年的口罩期，呼吸道以及肺部健康被越发重视起来。相对体弱的中老年人，更是一年四季都要注意肺部健康，尤其是我们女人。肺主皮毛，除了鼻子、嗓子不舒服，还会带来皮肤粗糙加起皮，出现色斑、皱纹，还没有到老年走在路上就被人叫做奶奶，太扎心了。隔壁的王阿姨也说，皮肤也是越来越干燥，没有弹性。中医讲五色对应五脏，白色入肺，秋天就要多吃一些白色的食物，比如莲藕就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想要皮肤状态好，内调才是王道。当然也就是说肺主皮毛，肺里的痰浊垃圾多了，皮肤自然就会受到影响，变得灰暗，没有光泽。白色入肺，莲藕入肺，胃肾三经。从古代起，莲藕就是宫廷里的滋养品。从现代医学角度来看，莲藕富含多糖，有很好的持水性，可以帮助皮肤锁水，所以经常吃莲藕有助于滋润皮肤，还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也能止咳化痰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莲藕，然后把它去掉皮。莲藕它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清热泻火。莲藕生用性寒，具有清热的作用，比如秋天天气干燥，还可以用莲藕干凉之性治疗热性病症，比如烦热口渴、口食生疮、肠热便秘或者腹泻、小便淋漓不济或者灼烧疼痛。第二，可以凉血止血。莲藕可以凉血止血，对热病所致的出血，无论是胃肠出血、痔疮出血、鼻血，都可以服用浓鲜藕汁以止血。第三，消脂降浊。莲藕是粗纤维食物，并且含糖量低，适合有减肥需要的人群食用，可以促进脾胃肠道运化，消除痰浊、脂肪堆积，帮助通便。第四，止咳化痰。新鲜的莲藕汁可以用来治疗肺热症，具有清肺热、化热痰的作用，适用于发热、咳嗽喘促、咳痰黄稠、胸闷痛等症状。第五，还可以补血养肤。中医讲精血同源，吃莲藕不仅可以补充津液，也可以补充血。俗话说，女子不可三热无藕，莲藕可是滋补佳品。如果平时有血虚的情况，比如月经量少、孕妇、产后体虚，都可以多食用一些莲藕来滋养血肉，同时还可以达到美容养颜的作用。第六，可以润肠通便。莲藕滋润多汁，并且含有丰富的粘液和膳食纤维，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尤其对于天气干燥非常适合。莲藕洗干净去皮剁碎，接着再准备10克花生。花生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健脾和胃。
缓解胃部不适。中医讲，脾主运化，胃主受纳，早上空腹吃几粒花生，甘润之性，正好能润滑胃肠，对胃酸分泌过多、胃疼泛酸的人来说有缓冲作用，还可以增强唾液、胃液的分泌，有助于消化吸收。第二，保护心血管。花生粥富含不饱和脂肪酸和植物固醇，可以帮助降低坏胆固醇，提高好的胆固醇，长期坚持适量的摄入，有助于降血脂，预防动脉硬化、心脑血管疾病，尤其适合中老年人群。第三，可以改善便秘、润肠通便。花生含有一定膳食纤维和油脂，尤其适合老年人早上空腹食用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缓解便秘。花生放入水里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莲子。莲子第一，它可以养心安神。莲子具有养心安神，有助于缓解心悸失眠、焦虑多梦的症状。第二，可以补益心脾。莲子具有温中补益、健脾开胃的作用，对于脾胃虚弱、食欲不振、脾胃虚寒引起的腹泻有一定的效果。第三，滋阴润燥。莲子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脂肪和淀粉，具有滋阴润燥、养血生津的作用，对于干燥皮肤、口干舌燥、烦热口渴都有一定的效果。接下来准备几个红枣。红枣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补血养颜。红枣富含铁和维生素 C 等营养物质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血红蛋白水平，对于贫血和气色暗淡的人有益。同时，红枣还具有抗氧化作用，可以延缓皮肤老化，保持皮肤的健康和光滑。第二，调理情绪。红枣具有养心安神的功效，可以缓解焦虑、疲劳和情绪波动，改善睡眠质量。准备几个红枣，把这个红枣核去掉，红枣肉剪下来。接下来把这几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里，再加入15克冰糖、600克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把它盛入碗里，就可以直接食用。现在是秋分，从现在坚持吃几个月，把身体的亏空都补上，一碗下去，5脏6腑都舒坦，肺更干净了，皮肤也水灵灵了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